据说这个网红糯米船只要吃上一口就停不下来了，真的有那么好吃吗？所以今日信息方教程，好吃到停不下来的焦糖糯米船，这个真的是超简单的。如果看完你还学不会呢，我就把我的烤箱寄给你。那请记住屏幕上的万能焦糖配比哦，给它们全部搅拌到起泡泡就可以下入馅料搅拌了。那我这次做的是杏仁馅的和坚果馅的，当然你不爱吃什么馅你就做什么馅的都可以。那这个船体呢，我是网上买的黄百吉家的，一盒有32个，也是非常的划算。把馅料装进船体呢，8分满，烤箱预热160度20分钟，放凉之后就可以吃了。酥脆的外壳配上焦糖的内馅，真的吃一口就停不下来的那种。这不马上圣诞节也快到了吗？那吃剩下的你还可以包起来送给闺蜜或者前男友都可以，或者你不想要烤箱，我就把这一盒寄给你。拜拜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